嗱，呢個咧就係一個好受歡迎嘅其中一個素菜，所以一啲都唔老土啊！嗱，你睇到咧，其實佢個主要成分，嗱呢個綠色嘅係用呢個蘆筍打成烏屎，加啲嘅忌廉。咁呢個咧就係其實栗子蓉嚟嘅，炸咗，咁裏邊咧擺咗幾種嘅菌類。同以往因為宗教理由而食素嘅唔同，近年素食已經成為追求健康人士嘅寵兒，素食婚宴亦都越嚟越普遍。呢一家连锁婚宴集团前几年就因应客人对于素食婚宴的需求，在餐牌上面加入特色的素菜式。目前素食婚宴大概占生意额的一成。你说全素食呢，一年我们可能都是一两单，但是说每一个婚宴里面有没有宾客，即是主人家就都会很细心的，他知道有些朋友他请得他来，他知道、哦、这个是素食的，他会特登跟我们说是为他们准备咯。你可以说差不多每十围，差不多你有半围至一围是真的素食的。素菜的食材成本较一般的饮宴菜式平两成左右，那素食婚宴的流行会不会令他们赚多了呢？但是问题呢，就始终炮制这个素菜呢，我们要特别请多些人去为他服务呢，所以在个人工的方面我们支出多了。为什么呢？有时他未必是谷在一起，不是同一个席，而是分散不同的位数席数，那我们有专门的同事呢，就是服务 那几位的素菜，因为他不可以跟人家就是调乱东西嘛。黄福华说，今年是结婚的好年，带动这两个月接到的酒席订单较去年同期多了一成。不过虽然而嫁娶的好日很抢手，但是一些淡季和闲日就相对少人问津。针对翻嗰个淡旺季呢个问题，基本上就话越是不受欢迎的日子，譬如话一至四或者不受欢迎的月份，四至九八月，咁我哋咧就会有一个折扣，好简单嘅啫。有啲咧可以去到最多去到七折嘅。咁因为嗰、那个我哋用呢、这个价钱嘅诱因咧，以前可能即系喺淡季或者淡日咧，可以得两成嘅日子咧，而家可能咧最高嘅时候咧，我哋曾经去过50%。